台北市产业发展局副局长吴新佩按下确认键后，2023 Let's Go 台北消费欢乐抽活动最大奖现金500万元得主出炉，竟然只花了990元就中奖。他消费990元，真的假的？你说99000就算了。一起开车车，哔哔，恭喜得主！活动二奖价值超过200万元的油电混合车得主，也仅在百货花了1275元就幸运获奖。不过接到得奖通知，这位幸运儿却出乎意料的冷静。你获得了价值200万元的 Lexus 高级油电车。你有点冷静哎，非常的平静。这项由台北市政府举办的消费发票登录抽奖活动，从4月17号起，为期1个半月的时间，就获得超过140000位民众响应。活动登录笔数超过200万笔，共创造30亿元以上的登录金额，刺激消费的成效十足。The Let's Go 台北消费欢乐抽的消费登录活动，我们是从4月份就展开，那么4月17号来开放这个发票或者是收据的登录，到5月底截止。那到截止日为止呢，我们整个这个参与我们这个发票登录平台的人数有高达14万人哈，加入这个平台。那么登录的这个总笔数哈，每一笔都是200块以上的这个发票有高达200万笔。那同时总登录的金额也达到了这个突破30亿元的这样的一个成绩。除了最大奖的现金500万元及二奖的油电混合车，压轴的总抽活动还抽出黄金1两等450项精选好礼，以及176份市民专属加码抽好礼。虽然消费欢乐抽活动画下圆满句点，不过由北市府携手台北市商家，从4月份推出的5大购优惠活动，将持续到6月底为止。接下来台北市政府也会陆续推出各项重大活动，特别在商圈的部分，每月都会有特色主题活动，欢迎国人多到台北市消费，体验台北市的城市魅力与美好。记者张启腾台北报道。